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跟嘉浩学习汉语的夜读节目，我是嘉浩，很高兴每周能陪伴大家一起学习汉语，提高听力能力。我感觉我们的生活好像一直在忙碌，忙着学习，忙着工作，忙着追求梦想，我们却忘记了追求幸福和快乐。所以今天我给大家带来了一篇很有意思的文章，名字叫做《生活肉很苦，记得加点糖》。我们一起来听。夜幕降临，霓虹灯亮起，此刻的你，是还在埋头于手上的工作，还是正在拥挤的地铁里等待回家的末班车，还是已经回到家却为孩子的作业扶额扰心，还是躺在床上为心里某个爱而不得的人辗转难眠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，每个人的生活里也有不可向人诉说的烦恼，有些苦只能自己一个人尝。日子或紧或慢，不断向前，生活的苦与累也不曾停歇。有些看似岁月静好的现实安稳，只不过是自己给生活加糖，苦中作乐。有人说，苦是生活的本色，乐是插曲。就像一杯咖啡，有的人喜欢原味，有的人喜欢加糖，加了糖哪怕只有一点点，也会甜到心里。生活也一样，如果它不曾取悦于我们，我们便可自己创造生活，自己取悦自己，学着善待、珍爱和疼惜自己。比如，忙碌之余停下来，给自己一次喘息的机会，出去走走。世界这么大，生活不止眼前的苟且，还有诗和远方。比如，完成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之后，好好睡一觉，或者品尝一顿美食，让身体和心灵都能得到慰藉。再比如，多抽点时间感受和体验生活，静下来读一本书，看部电影，陪着孩子和爱人踏踏青。一位叫钉子的农民工，每天在钢筋混凝土的工地干活，工作很苦很累。他给自己加糖的方式就是跳舞。他一边在工地干活，一边自学跳舞。每天干活结束，就是他跳舞的开始。他说，虽然每天可以跳舞的时间不多，但这短暂的休息和热爱，可以让自己忘记干活的辛苦和劳累，从而变得开心和满足。生活苦的时候，要记得加点糖。生活虽然很苦，但也有无限的温柔。清晨有清新的空气，中午有温暖的阳光，傍晚有橘黄色的美丽晚泥。太阳落山了，夜里还有星河璀璨。人生也许不会永远的安宁和平静，但生活如茶，须会苦一阵子，却不会苦一辈子。重要的是，我们要懂得苦中寻乐，都给自己加点糖。让别人快乐，那是一种善良和慈悲；让自己快乐，这才是一种智慧和修行。爱自己，才是终身浪漫的开始。愿所有的苦难，最终都能变成微光，照亮我们前行的路。感谢大家收听今晚的夜读。如果你喜欢这篇文章，记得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
让其他学习汉语的朋友们一起来学习汉语。还要记得，如果生活有点苦，记得加点糖。今晚跟大家说一声晚安，我们下期再见。